日本投降了，中国胜利了，好多群众啊，怒声喊啊，到了房顶上啊，大声喊啊，日本投降了，日本鬼子投降了，我们是一个，我们都站出来了，举着火把游行了，很多人也掉了鞋，掉了袜子，什么都不顾了。大家下来把这个棉花沾上油也不要了，变成火把啊，这个油是多少年了、高兴了，吹我电话了，人民联盟了，小胜利了，小胜利了。